是5笑以上的查某囝。看到小姐的心惊惊，但是我无误，想着的心痛痛，要是何日我才会生囝？我并不是失去了生囝命。听这个歌真轻松，当时这条歌嘛真轰动。原主唱林俊，真好听的《杜马队》。当时这个去盘顶头印4字，叫做广播唱片。唱片甲广播哪有啥牵连？原因就是这个专辑的制作人丁文琪先生，伊是因为广播大力理解。迄个时阵，伊所制作主持的节目《爱情青阳灯》，轰动大街小巷，促进无数对的好音乐。尾仔若听线，人甲伊无牵连。当然，文琪兄伊共款伫业界咧拍拼。落尾伊嘛制作主持电视节目《天天24点》，阁有古早味的台湾歌，尤其互咱感觉真欢喜、真幸福，就是伊伫2021年得到广播金钟奖特别贡献奖。今日咱要来甲文琪兄欢喜会面，嘛要和伊的牵手名作词家丁玲见面来开讲。不过要先招你来听前内政部长黄坤辉教授讲几句对这个婚姻同乡的小弟丁文琪。鼓励看家的。讲要转去落放空哦。我参与熟悉，唔是因为婚姻人的关系，因为伫1994年啊，伊咧制作迄直播那个天天24点，这老怪对嘴的活动，拄啊，我迄阵是内政部咧服务啊。做这机缘呢，有开始认捌到伊这位人物啦。伊做人啊，非常诚恳，做代志非常实在，所以诚恳待人做事实在。文琪兄，我甲你恭喜，真无容易这是对你50年投入的这款做真正面这肯定安尼吼。也毋是咱有长地，天安排咱做伙，菜脯今仔日就往加咸，含啊过。咱唱唱西国新杯，你行我一定相对，若无有我看头尾。我的人生会吐槽。咱唱唱西国新杯，你行我一定相对，强度人生坎坷社会，幸福美满一定是咱的。也毋是咱有长地，天安排咱做伙，菜脯今仔日就往加咸，含过。咱唱唱西国新杯，你行我一定相对，若无有我看头尾。我的人生会吐槽。咱唱唱西国新杯，你行我一定相对，强度人
生坎坷社会，幸福美满，一定是咱的。咱亲像西瓜啊，是飞。你行，我一定相对。共度人生坎坷社会，幸福美满，一定是咱的。广播界天王，我袂晓讲的欢喜，今日来坐伫咱心所爱的歌镜头的头前，也是各种家己的认真人。我来欢迎丁文琪文琪兄，佮有伊的牵手名作词家丁玲大哥，说啊，欢迎。所有心所爱台湾歌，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嘿，国珍你好，大家好，好朋友大家好。做广播50年，得到名，得到利，得到观众的扑克声，你佮带一个某，即摆佮共得奖，你还感觉歹势啦？加减歹势啦吼，真正得这个奖，我定伫咧问讲，我是毋是有够迄个价，通好得这个贡献奖？当然，从事广播50年，有经常办一寡公益的活动啦，吼。价值咧讲的，就是讲推动我爱人格啊，关心别人，疼惜家己，吼。啊，佮另外成立着电台广播自然救治，我嘛感觉这对广播呢，嘛是形象真大的帮助啦。啊，过来就是讲，价值咧讲的，就是讲这本台湾广播正典名人录，这本书用2年的时间就去收集台湾广播60年300几个主持人记录伫咧这本书内底。我感觉这真有价值，啊，是毋是讲因为安尼做，啊，互我得这个奖？啊，当然这一个活动呢，咱电台的同仁大家拢是出钱出力，才会当得这个奖啦。当然最主要，甲你感谢，因为这本书呢，真正是国政啊，也费足大的气力安尼。真正辛苦有着。说啊，拄我咧讲啊，我甲问讲，啊你吼做广播，得到所有观众的扑克声，佮带一个某。甲你哪有一句尔过来就无讲啊？爱互你家己讲。其实几岁的时阵甲伊熟识？差不多16岁，16岁甲伊熟识。啊，高中还未毕业，剩一学期，啊，就甲伊结婚，因为巴肚有囡仔。奉子，嘿啊，奉子成婚，嘿。啊，当然，如果若是要讲正经讲，因为伊甲我熟识嘛是对电台来的。啊，所以讲做广播，哦，得这个奖也好啦，或是讲真侪咱的听众也好，上界价值的当然是带这个好某。这我绝对是梦想性讲话。真正吗？啊，当然有可能较早15、16岁吼，较袂晓想啦。但是佫是熟悉呢。熟悉迄当阵应该是初次见面，应该是15岁尔。迄当阵恁兜咧开工厂嘛，啊，女工要去看伊，啊，你趁阵对人去的对。对啦，对。女工若带我出去找伊，如果转来就是迟到，阮女工交，阮兜的工人交代讲，小弟恁爸爸拿恁妈妈讲来遐换到，吼迟到，你就讲我带你去食早顿安尼。今日是要讲阮两个恋爱故事哟？毋是，要讲恁两个结婚了，拢无讲诶。迄袂使讲咯，毋是干那恋爱尔，佫有结婚所有遭遇到两个人安那牵家的过程。因为我讲正经诶，两个人吼。但广播界有名声以外，嘛是社会上的模范的夫妻，这真正互人足幸福的。翁仔某相处这个感情，佫有讲相处中间安那样吞吞，别人拢讲翁仔某是小欠债，所以话恁来做这个歌，讲第一句就对嘴破了，毋是咱小欠债，嘛毋是咱有长底，这个想法甲别人拢无共。你做这个事就足用心的。翁仔某不但讲爱小吞润啊，过来就是爱小娘啊，嘿。一定爱小娘啊！你娘我娘，你爱互相推一步啊，海阔天空。那我所了解，敢若是你娘伊较济哦。啊，应该是。事实吼，嫁这个翁吼，会用咧讲，原来互你安尼真操烦。头拄啊，虽然是3言2语啦，阮大兄咧讲，我爱人格园游会，广播的主持人，大家嘛讲我的节目做好就好啊，啥物人出来要哭，要哭规定的。啊，伊咧讲，
听众有困难的时阵，咱甲帮忙。一个听众因兜发生临时意外，厝内的趁钱的迄个车祸，竟然主持人有法度倾钱甲帮忙。啊，这个代志本来拢伊免做的呢。头啊，我会感觉讲啊，哪会遮家暴啦？有当时啊，若咧处理人即个债务的代志，譬如讲你要甲讨50万啊，伊讲无啦，我即马都剩30万尔，我讲我都害你30万，无30万害你准拄好啦，因为利息我哪互你摕遐做去啊？但是对方坏，伊就是要敲到死，无好啊，我摕40万。啊，即马安尼，伊讲好啦10万我摕啦，我摕来斗40万互你啦，伊定定做即个代志呢。毋是定定，透死人拢咧做即个代志。对啊对啊，啊其实有当时我甲他害头尔，我嘛无法度嘿啊。被告还未讲完哦，你原告袂使讲完。我坐到遮吼，有冇坐袂掉呢？啊，无，所以我今仔日讲吼，伊今日得这金钟奖这吼，我感觉是实至名归啦，一路走过来，看到人啦有困难，就一定要共帮助，过来就有求必应，你知影？比讨你讲白啊！啊，这开始有影，我先会讲，爱情青阳灯这是无人有的发明的。因为这隋年代伫迄久的爱情青阳灯，就是随着讲较早农业时阵较保守嘛，迄男女的恋爱，真正若爱一个，就爱嫁一个，伊绝对无爱搁再讲哦，我敢若讲交骨落的，迄古早保守啊，啊，所以讲拄到爱情袂顺，伊会来问咱。哦，而且佫安尼甲转达迄个情绪，迄无形中，迄真正听众呢，啊听了当然就会感觉讲，这节目袂歹啊。所以讲到即久，迄一寡即摆已经60、70岁啊，拢讲啊，我囡仔就听你的节目。啊，当时是安尼读较遮生动，即摆叫你读，你就读无啥会出来啊。以前读较生动，你无讲一个，因为失恋啊。是你甲放杀了？我甲放杀2摆。这我嘛毋捌听恁讲过咧，这一定爱讲。对啊，啊，就是因为安尼，伊才讲，若无阮某吼，当初甲我放杀咯，我读前批袂读到遐年啊，有感情。啊，大汉你嘛无志气，放杀2摆搁当找人。因为我甲伊恋爱算恋爱5、6年才结婚，其中7年啊，原来7年才结婚。其中有讲甲我放杀，我是足老气，无爱插我啦。吼，啊无爱插我，啊当然，一定真艰苦，咱真卡囡仔，对因兜迄句嘛好个人要爱咱，咱算非常的难得啦。啊无爱抵咱，迄读前批吼，传达肝肠寸断，配合着迄个安尼。啊，几时再回头啦？到底爱我不爱啦？吼，对你怀念特别多的音乐啊了呢，这个呢用我的感情，虽然是读别人的批啊，但是呢是将我的心声当作咧读互放杀我的女朋友迄个感情，迄听了到底，即摆听起来足感动的，难怪伊听了后，真正怎去我骗倒来。我搁咧看吼，我咧看今日吼，过来互放杀一摆。来啦，即摆读袂出迄个感情啦，吼啊！而且我读落起价要赔咋？饲一个啊！因为即摆真久无失恋啊啦，头无啥会出来。你看，这份太太真正，你看这相，恁说啊呢？这无改变啊，真正无啥变着啊，正经来说啊。无啥变的，这17个的时阵，真正变水呢，真较早水到即久安尼。因较早我有出真侪爱情青阳灯，佮有出情书。哦，这就是迄听众，有当如果若是工厂的同事，啊，原来伊忽然间离开，毋知影住伫倒位，伊就写批互我，啊了后呢，我伫咧电台啊读批，希望讲女朋友、男朋友会当听到，迄无形中嘛促成真侪，怎做伙，搁再挽回啊！系啊，即摆搁接到消息啦，搁写批来互你讲啊，我毋是条工我甲伊联络的。感情搁再恢复，所以较早我真正牵猪搁探痛吼，牵真多。来，咱听你来详细吼，搁来互阮感动一摆。阿玲，夜已经深啊，宇宙万物拢被黑暗所吞噬，四周围一片，感觉非常的肃静。这个时阵。大部分的人拢已经进入梦乡，但是我伫咧深宵独对孤念寒，你的形影回转伫咧我的脑海中，使我无法度入眠。毋知有偌侪肃静的暗暝，
我公公坐到天光。阿玲，虽然咱是两条永远无法度甲做伙的平行线，但是你伫咧我的心目中的分量是永远无法度减轻，对你的爱也永远无法度退卸。你若无爱讲煞，叫我一直读落去。阮感动甲结果你安尼吵咩啊？我煞袂晓讲啊！所有亲爱的听众朋友，本节目丁文琪先生所读的情批到这，我要为恁来点播一条名作词作曲家伊的牵手丁玲演唱的《酒醉的歌声》。嘛不知影，我嘴嘴啊唱，你茫茫啊听，歌声就是我的心声。若不是我来酒醉，我嘛不敢唱出声。莫嫌阮歌歹听，莫嫌阮歌歹听，心内事唱予恁听。这就是酒醉的歌声。酒醉的歌声，好歹阮嘛不知影，我嘴嘴啊唱，你茫茫啊听，歌声就是我的心声。我来酒醉，阮嘛不敢唱出声。莫嫌阮歌歹听，莫嫌阮歌歹听，心内事唱予恁听。这就是酒醉的歌声。我嘴嘴啊唱，你茫茫啊听，歌声就是我的心声。若不是我来酒醉，阮嘛不敢唱出声。莫嫌阮歌歹听，莫嫌阮歌歹听，心内事唱予恁听。这就是酒醉的歌声。
论真讲，少年就出名有成就，发明爱情青红灯，到到即马，真侪只爸啊、母啊，才发觉讲原来当初，阮的原来就是因为你的关系。过一个翁，迄个时阵伊讲起来事业嘛袂歹啊，爱情青红灯是全国性的轰动啊。其实我嫁伊的时阵，伊拢无半红，敢若一台奥多麦尔呢。伊当阵爱情青红灯，你看讲出个安尼多，伊当阵是谢文清的头路。安尼哦？系啊，安尼哦？对啊对啊。你讲电视节目的名也好啦，电台节目的名实在是几落千个啦。要一个节目名，互人记你讲哦，我几年前有主持过一个爱情青红灯，听众记会掉这些，我感觉无简单啦。爱情青红灯是全国性一出来就轰动，迄个时阵当然我也袂出世，但是敢若讲看迄个困尾，到即马佫足侪人会晓叫即个名，咱嘛知影讲迄个时阵袂晓讲轰动。我嫁伊的时阵，伊佫标一骹鞋啊呢，标一骹，共少标一骹鞋啊，毋是伊的地鞋啊呢，是共少标一骹鞋啊，就遐来做聘金啊，做饼。哦，你拢毋知？我原来开36000甲出来。无啦，32000啦，咱定咧记即个。切我好32000啦，咱32000来，阮都爱佫做聘金啦。啊，阮都爱佫做饼，爱佫加嫁妆。迄个时阵吼，拢嘛倒塌。你咧讲啦，无钱的人32000，担头是一担。对啊对啊，啊所以伊带我，伊当阵是负债啊，就无讲一台奥多麦啊，伊带我了后就负债伊骹鞋啊，即马每个月就是爱纳去骹鞋啊。讲到讲，我甲阮太太结婚，伊算早婚啦。啊，其实伊实在是15岁就甲我熟识，吼啊20岁结婚。啊，你讲咱本来食头路，一无所有啦。伊要嫁咱，咱真感动。当然，这个家庭签结婚的头一年搬4摆厝，一年搬4摆呢。66年，阮大汉囝出世。拄啊出大马调的时阵，出大马调，为什么我甲全国的主持人的遮尔熟悉？最主要就是讲我有做唱片的宣传，我有做红来节的唱片，大马调去宣传，结果发生车祸。迄看到迄台车，大家嘛讲啊，这一定死的。结果呢，倒2个月。其实伊当阵住伫边住1礼拜，因爸爸本身是迄个骨科接骨师，吼接骨的啦吼啊。伊去台南甲看讲，啊，这无转来医袂使，你若要干那踮喺遮一直注点滴哦，注到尾啊，迄规支骹会歹去安尼。啊，尾因爸爸知影，尾啊，阮就办出院，怎啊去转去台西住2个月安尼。嘿，啊，拢互因爸爸一手安尼甲医。足早，阮记遐就伫电视、伫广播头前，互看到迄个讲真出名的一面。啊，原来拢毋是伊趁到钱。安尼，你嫁入来的时阵，你敢有甲讲，过来咱爱家己拍算啦，过来吼，咱卖红请。你若遮够做广播，是毋是咱家己原来来做节目？你敢有甲讲咧？其实当阵我会甲伊斗阵做节目吼，嘛是赶鸭子上架。伊咧找查某的主持人，然后我就知影讲吼，这伊若搁互伊找一个小姐来斗阵主持吼，后摆。运命一定真坎坷咧。尾后有一个朋友讲，啊你参我电视电台，你叫恁某落去就好啊。啊，其实我拄我落去的时阵，我真正啥物拢袂晓。我啥物灌唱片嘛也赶鸭子上架，主持电视节目、主持电台节目拢是赶鸭子上架。你无落去深，你无讲袂使。头我咧主持电台时阵哦，嘿哈敢若会晓这3句啦尔，嘿哈安尼拢。头啊讲了无啊，但是阮这老师嘛是真包容啊，伊知因某含慢啊。顶年客气啦，我觉伊原来有表演艺术的天分啦。钱歹趁，囝细汉，某袂趁，家己嘛免怨叹。全国轰动这条真趣味的歌曲，原作词家就是丁玲姐。啊，这灵感对倒来都无当的，这一定有天分，就亲像你讲的同款。其实这灵感是对四周围的朋友，一个真好的朋友。对个朋友来，虽然身躯边有钱，伊嘛是要去借来开，伊袂困欠就对啦。其实咱台语歌，吼，你讲治疗歌，国家嘛有研究，拢是真正的一个故事落去写的一个词。安伊本身毋是专业的作词啊，伊确实伊的歌词拢是边啊有发生的故事，吼，比如讲钱歹趁，囝细汉。
叫就是讲爱人啊带桃花。啊，我都无讲啊，你甲先讲。过来酒醉的歌声，酒醉的歌声，你知我伫倒写的无？我甲伊去酒家，以前伊若去酒家，我拢遮爱茶，无茶我就惊出代志安尼，啊，所以我拢会茶，啊茶我就转来安尼啉茫茫，啊也因为拢那个是唱歌，啊我嘛是会醉啊，啊醉哦醉啊茫茫啊唱，啊转来才有感而发，写一个迄个酒醉的歌声。迄个时阵吼，你带伊去酒家吼，有个人讲啊，你带即个比阮遮加遮水，恁还要来？我搭去主任位嘛是安尼啊，我去拢比内底小姐更水啊。要点饭要叫早饭拢会去点着伊啊。我无，这行已经包大啊。这独家自己要用的吼，啊是安那吼，钱歹趁即个歌写出来吼，啊尾啊会去摕对吴宗宪遐去。爱神就是阮妹婿，啊，阮妹婿伊当阵甲我住斗阵，啊，我咧写到即当吼，写煞了后，曲我家己做的，曲我是做钱歹趁，囝细汉，加减啊趁，脚袂散，吼，啊，尾啊落去就拄着一个瓶颈，敢若迄个字安尼，迄个音抓袂起来，尾啊，阮妹婿，伊是弹贝斯的，伊音乐玩啊真专门，伊就尾啊，就伊甲我完成，所以。尾啊，登记是我是作词，伊是作曲。啊，其实作曲头前这段是我写的。明知你陪你带桃花，阮嘛认命无缘找，爱人啊一个过一个，对阮拢无伴，骨体贴的话。将别人当作那宝贝，明明是存心要来反背，莫搁用风场做戏来解说，这款的言语听真多。啊，爱情不是在办公会啊。像这款表现，规要甲的无伴的。明知你陪你带桃花。嘛认命无缘找，爱人啊一个过一个，对阮拢无伴，骨体贴的话，将别人当作那宝贝，明明是存心要来还。莫搁用风场做戏来解说，这款的言语听真多。啊，爱情不是在办公会啊，像这款表现，规要甲的无伴的，将别人。明明是存心要来反背，莫搁用风场做戏来解说，这款的言语听真多。啊，爱情不是在办公会啊，像这款表现，规要甲的无。
看的。啊尾啊吼，你家己敢有感觉讲，我爱较拍拼咧，我爱换出来担当讲，我做一个新节目，做广播的节目，我爱家己落去发挥，莫讲搁红请。阮老师是文青啦吼，我嘛感谢老师的即个牵绳提拔。啊，到尾啊，我结婚了后，啊，就家己做嘛。啊，家己做枕头啊，较是有影无真顺啦。我定咧讲，咱出外人吼，无啥物背景吼。啊，这当中嘛是安尼起起落落、坎坎坷坷啦。到尾啊，伫咧当真歹的时阵吼，我认为讲，这做电台吼，可能袂赴啊。我爱来做电视。迄时阵民国82年的时阵，讲起足早的，因为迄句话第四台吼，请做的时阵，我是寄迄个VH 大，迄句第四台也阁欠节目，迄句第四台，所以讲寄去的时阵。你若提供节目互伊做，就足欢喜啊！无讲像即马就爱上架会吼。啊，迄句也当然无啥经验啦。啊，不过嘛是稀罕啦。啊，想袂到讲，阁有人看，阁有人看。所以讲，伫天天24点开始啊，伫咧我的人生吼，就比较较顺啦。头拄啊，你咧讲81年吼，讲起来已经离爱情天阳灯已经离。才有20年啊嘛，你进前少年时就成功，啊结果无趁到钱，搁经过20年才有搁一个机会就对啊。阮阿娘定甲我讲，我较冷静，海口人较冷静。吼，当然也做节目，吼我嘛有开加工厂，也嘛有搁设广播文库。我嘛有当过广播文库，这名嘛袂歹啊，但是捌开过唱片哈，拢无成功。捌开过中医诊所，捌开过海产店、卡拉 OK。卡拉 OK 我开迄个是比前过较早呢。吼当然就是个唱片公司啊，红来接灌录林俊的唱片啊，歌建中、张凯婷，伊第一张唱片拢是我灌录的。当然，伫咧这人生过程，互我感觉。确实经验真重要，而且人古早讲的“生理囝歹生”，我个人嘛真印证这句话。确实做生意无简单，尤其是咱从事这款半艺术的工作吼，真正袂晓做生意。啊，莫怪讲一寡歌星做生意10个9个拢绝对失败。你头拄我咧讲坎坎坷坷两款啦，有时也是无趁到钱，有时也是趁到钱。大家感情嘛拍歹，迄个时阵你捌甲我讲足艺一个老师，恁合作了后，结果已经大家拢趁到钱啊。伊说讲，过来我要家己做，哇，迄咱心内一定原来足挫折的。还好啦，因为我毋知讲生理囝歹生，就是这个原因。其实伊要食起来，迄当阵哦，伊原来有付一寡钱互阮啊，意思股份有分互阮啦，伊嘛想讲卖得失钱啦，有摕到这笔钱，安尼都好啊，大家好聚好散，伊的心肝内是想安尼。而且这段是真大的历史吼。这我讲淡薄就好啊啦。这原来算伫广播界一个前辈。伊伫咧伊的人生嘛真坎坷啦，真出名。原来。捌走去新加坡啦，当中嘛去休困两摆。确实伊失败的时阵嘛真彻底失败。伊有欠人钱，这债务我甲解决。当然毋是全部拢我的钱，我有找朋友解决。尾啊，全来公家做生意开诊所。开诊所了后，算原来真趁钱啦。真趁钱尾啊，有影伊讲要改做。伫一般人拢认为讲，伊是无应该安尼讲。我是算帮忙的啊，哪会使讲趁钱了后，你要改做？阮内底有股东，本来无安尼，伊讲绝对无爱互伊改做，要甲毁掉。尾当然伊是有权利甲阮买啦。我是讲人莫得失着钱安尼啦。
我尾也嘛是怎讲好，互伊该做。当然这钱要对象吼，有时阵煮好好咧啦，因为到尾也嘛毋是伊摕做嘛无真顺势啦。咱翻头来甲想3、4年前，你要甲我讲，咱来申请一支广播电台，或者台湾民俗广播电台。迄个时阵，咱若申请有过，我相信你尾就无做民俗电视台同意思迄个时阵，你若甲这位老师若继续合作稳定，无听着讲你就无入来做电视的天天第四点。对啊，所以我感觉人生这人生的改变，我定讲不见得安尼无好啦。因为伊怎摕去做嘛无真好啊！我了后当然佫追求我另外，所以讲产生天天24点啊。所以这有当人一句讲，冥冥之中天有咧安排，有咧推敲。讲到天天第四点这条歌内底有2句歌词，古今以我的年岁，我的经验行到这当中，我感觉讲，袂输敢若刻伫我的心肝共款。事事爱经验，人人爱顾客。所以我听人讲，少年时咱若小可有一个出名，咱就家己感觉讲请赢。但是愈行愈知影讲，老的人足济，咱唔通得失人。咱就爱理解讲，天外有天，人外有人，咱爱搁学。内底我有写到，有时爱勤俭，有时爱天天。做家都爱请，做人都爱拼。这嘛袂歹，因为咱做人嘛袂使一直拼，有当阵爱天天啊，加较天咧，安尼人生才有价值啊。系啊，这天天24点，当然算我啦，改变着我搁在后半生啦。迄个时阵，这个节目的名，搁有这条歌是安怎创作出来？天天开心，伊是中昼12点。我想讲，伊中昼12点，我应该爱赢伊。我要24点，所以讲我从啊讲天天24点。其实这嘛是一句译起来话，一句敢咱半俗语啦。天天24点，就是讲这个人，安尼天天无烦无恼，无烦无恼，甚至讲安尼无咧食头路嘛无要紧。所以讲迄天天24点安尼。这嘛是一句，迄个敢若半俗语。对，有人嘛咧讲天天29暝啊，天天24点，这意思拢共款。所以我感觉我号这名袂歹啊。尾啊，这条主题歌是安怎写出来？这主题歌迄个时阵是摆落过大城，甲咱是歌词有大概安尼小有写几句啊了，我甲提供这个大概，伊才做这个曲，内底有真侪词，伊有写着，佫有白沙有写着，我有写着安尼。大家总会生囝啦，这才好听啦。24点，1分1秒拢袂走闪。有时爱勤俭，有时爱天天，会晓做人吃袂忝。做过着爱情，做人着爱拼，嗨嗨的个性，快乐的人生。天天24点，1分1秒。拢袂走闪，事事爱经验，人人爱顾欠，会晓做人吃袂忝。天天24点，1分1秒拢袂走闪。有时爱勤俭，有时爱天天，会晓做人吃袂忝。做过着爱情，做人着爱拼，嗨嗨的个性，快乐的人生。天天24点。
一分一秒拢袂走闪，事事爱经验，人人爱顾欠，会晓做人才袂忝。天24点，一分一秒拢袂走闪，事事爱经验，人人爱顾欠，会晓做人才袂忝。毋过说啊，我搁一项吼，一定我咱互观众朋友知。嘿，恁人开始趁钱稳定了吼，你才写爱人仔带桃花对无？对。我拢无问哦，我拢无问哦。啊，你就知影查甫人若有钱，若有趁钱，啊，搁大家鼓动做人，啊，就加减会少啦，少要来倒来倒。哎，当阵上风行的就马杀鸡啦、酒家啦，嘿啊，啊，拢嘛一定拢会去的啊。啊，阮囝即马加减嘛是拢有应酬啊，有摊头啊。伊拢定来念阮囝讲，你嘛应酬较少，摊头较少，莫安尼定定啉。我讲你莫共念啊，你顶摆较比较严重。其实国政讲听吼，因为咱从事做这款主持节目的嘛半艺人啦，大家拢知影讲艺人一定要带桃花。你艺人如果若是无带桃花，无人看啊。哦，桃花就人缘嘛。对啊，桃花就是人缘啊。你若无带桃花，无人缘，哪会受到观众、听众的喜爱？对啊。所以咱命中，若要受观众、听众喜爱，我哪爱加减仔带桃花。我本身嘛是有带桃花。嘿啊，啊结果伊为着惊我带伤侪桃花，甲我占，迄桃花占了啊，我即摆桃花真少，落去要占掉去啊。有就占，有就占。伊足够占桃花。啊，一路一直占啦，占过真多安尼啦。不过这个爱人带桃花吼，这是大部分查甫人啦，唔是干那我啦。啦，啊，伊开始是这边讲啦，人成龙已经讲啊，成龙讲安怎？这是男人都会犯的错哟。天下所有男人都会犯的错，让成龙有讲。无哦，是吧？无哦。成龙虽然讲安尼吼，但迄句话是无理哦。因为我真正知影哦，大哥，今日我才甲你讲白，甲你直接破哦。嘿，唔是干那恁某甲你占桃花哦，连恁囝都甲恁某斗相共。所以恁囝两个拢足乖，无像你哦。所以话我讲这我有公道无对无？这两个拢敢若我兄弟咧，迄是独你有尔，别人无哦。但是我记我甲阮囝有品的啊。品袂讲的，品袂使讲。无讲的啊，如果我若是讲啊，要去安尼偷一个，啊伊若讲吼，后摆你若偷我甲恁某讲伊若偷我嘛，甲阮新妇讲啊。哪有这个老爸？啊，恁囝亲身甲我讲，我想伊讲，恁囝甲我讲，无共款的年代，无共款的作风。阮老爸迄演的吼，头一半摆啊，阮老母了着无要紧。阮这演的若头一摆。婚姻就到这，所以我讲这看有影。对，我甲恁老爸迄演的差不多啦。然后以前时大人灌输咱的思想就是，爱啉奶，对无？爱啉奶，床头拍床尾和，啊，若去偷食，来栽汤转来就好啊，安尼。医生讲这是真有道理的。结果伫爱人啊带头的内底，你知影迄歌词无？写甲真歹听，真歹听。袂啊，哪有爱人啊，一个过一个，对阮拢无半句体贴的话，啊，将别人当作那宝贝，啊，明明是存心要来反背，搁用方丈做戏来解说，对无？一句一句拢写着查某人的心声这款的言语听真多啦。内底讲写一句讲。规尾加的无半个，啊，规尾加的拖西莲。啊，无其实，本来是写呢。嘿，其实我这首歌我是写吼，将别人当作那宝贝，明明是存心要来反背，吼，莫搁用方丈做戏来解说，这款的言语听真多啊。爱情毋是咧放光辉啊，若亲像你这款规尾敢会拖西咧，我是写安尼啦。啊，即摆唱起来都毋是安尼啊。毋是啊，结果我就将这词摕去哦，啊，弹幕老师写，啊，老师写好啊，写到尾啊，伊讲，玲玲，咱上尾迄句，莫安尼唱好无？
咱会当解吼，规尾敢会无半个，因为迄个下甲连吼有淡，迄押韵有共，啊，咱来解安尼。嘿啊，无照你讲是规尾敢会拖西连安尼。啊，咱即马唱是，咱即马唱是唱规尾敢会无半个。拢同款好听，但是嘛，拢同款歹听。我讲迄个歹听，就是讲做人听伫咧心内伊会足艰苦，但是所以咱拢已经行过即个过程。我嘛知影讲，你即马吼有写迄落鼓励，讲讲平平女性，鼓励讲，因为讲翁婿有时啊较无定性的女性，咱该当到尾家己无定着另外找安慰。我有写最近佫有新作品啊，这这你唔知？我即来发表一个啦吼。妈妈有对阮讲起，做查某人就爱严面，嘛爱亲像苦汤味，就爱苦人一家圆，活甲一家子，结婚40多年，起起落落咸酸苦正，糖甘蜜甜，是阮曾经试过的滋味。我真认真办好，演好大志。有钱无钱拨一边，感情走私上悲。曾经苦甲想要放弃，加在有妈妈、亲情朋友、姊妹仔伴支持、鼓励甲安慰，一点一滴都非常感激。妈妈讲过几落回，边骹徛久是咱的，插伊去带几个，子孙是咱的，唔通气歹身体，日后才会大拍尾。做互我听。这要问你，我唔知哦。我听起来是。这个鼓励我家己的啦，这个鼓励我家己的啦。这我无对号入座，但是这应该唔是咧讲，唔是咧讲你。我嘛要互你，甲恁翁讲几句啊好话，嘛要讲几句批评的话。伊安尼吼，头壳动了遮紧的。有当时啊，你回头甲想吼，伊的一寡思想啊，一寡构想吼，拢是走在时代尖端，嘿啊。拢会比别人较先进。伊头前咧做的时阵讲，啊，这敢有人看，啊，这哪有可能？我有阵时拢会甲泼冷水。但是做到尾啊来，伊安尼认真拍拼去做，啊，咱踮咧后壁安尼甲看安尼。有当时啊嘛是拢爱甲斗扶持啦吼，甲斗安尼。啊，安尼即马一路安尼看过来，感觉讲，伊的头脑开始真好呢。真高呢，真正的。哦，因为我定讲，将这个文化甲作为节目化，吼，甲咱这，搁正跟咱拢有迄个共识。啊，所以讲我才会想讲啊，这古早味台湾歌，迄伫咧10多年前，应该20年前啊，我就一直想讲，这一寡较早老歌星，因所灌的唱片，早期无影像。你如果若是无影像呢？就无法度人伫咧电视来听到因原主唱者。咱两个定咧感慨讲吴振华的影，拢无得去找，可少拢无。啊，所以讲，互我想到，所以我伫20年前，我就邀请做老歌星呢，资深的歌星啦吼，啊来录音头版的唱片。但是咧讲因较早所录头版的唱片啊，对喙是听迄着迄个原音啦。哦，迄句我就录，嘛开一寡钱录起来，是要做一个纪念。啊，想袂到经过10年了后，我来做这古早味的台湾歌，拄啊好会当用到。哦，这当然这是咱对着这台语的这个老歌呢，讲起来就是讲要甲推动，会当有一个甲咱讲相传安尼，只有是这个办法。广播界我嘛知影讲，真侪人是独善其身。我的节目做得好，我的产品卖行就好啊。但是问题遐毋是，广播界大家爱串联，偏台湾广播经典名人录，将300几个上届认真做节目陪伴遮个听众朋友，自少年陪伴到老，遮个主持人，因的过程拢记录落来，这嘛是足用心做的工作。所以伊头仔咧做，我嘛是安尼抱着真怀疑的态度，我想，遮尔侪人。吼，有诶有伫诶，有诶无伫诶。啊，你要访问这个资料，啊是要对倒来，要对倒访问去，啊真正真辛苦。走到高雄、台南啊，一四季安尼，全省走透透，啊偏远的地区啊，拢去找遐的资料来问来写。我感觉真无简单。伊当初我嘛感觉讲，
真正是掠一尾糖卡装了，无代志找代志做。但是你即马看起来，看迄本，莫看迄本啊！你敢若摕到迄本才掂到，你会感觉讲真正是无简单。啊，毋是讲哦，咱偌高，但是当咱我有秉着内底陈一鸣也好啦吼，呀，像即摆马路量嘛已经无得咧啊。咱两个做伙去因兜甲访问。系啊，秉着跩讲啊，伫咧算40-50年代的广播，较早是足稀罕的。迄跩广播局的广告的，如果若是无这本书呢，真正无啥物有迄会当怀念、会当摕起来回想的。所以讲，呀，这虽然是迄本书，哦，因为国珍阮两个吼，真正是有辛苦着。但是迄真正我感觉真有价值，因为迄一寡早期的主持人应该历史爱留名，袂使讲因无做，啊，就已经袂记哩啦。就拄啊，大哥你咧讲的，陈一鸣，大家敢若知影一个陈一鸣，郑公月大家敢若知影一个郑公月，包含黄志清，结果看咱这本台湾广播经典名人，拢才知影讲，原来伊当时开始踏入业界，当时开始出名，当时开始发挥，写了足详细。对啊，尤其内底咱搁收集遮侪相片，迄感觉实在是有当一个出版了后呢，才感觉讲，咱无简单，真正高，国珍国珍嘛不孝安尼。迄是真正是丁董事长文基兄的意志，啊，毋若敢若广播尔，毋若敢若讲所有遮老歌星尔，佫有同乡你往他真尽心，对着婚林、海口遮的乡亲，所以昆辉伯啊，我感觉常常咧讲，文基兄咧对我，当然我是彰化人，但是你对即个小弟啊会疼痛，敢若亲像昆辉伯啊对你嘛共款迄种大兄对小弟。加一言的顶辈咧疼痛迄种心情，我这个人足惊人学落的，吼，要安怎做会当呀更较好。我相信啊，得这金钟奖的贡献奖吼，对我来讲呢，是更加要求实际上对社会有一个贡献。家暴性啦，这伤过热心哦，这袂当叫伊改。伊对这朋友哦，你安尼看咧帮助朋友啊，对朋友安尼算讲。朋友拢爱真肯定伊，啊真热心共斗相共，我感觉这无解无要紧，但是较家暴性还是好。啊，人有一个家暴性吼，有迄个动力吼，对身体嘛对身体嘛较好。要教伊惊伊拍歹身体，就是讲莫搁带查某啊。来，所以今日来拢爱讲笑，足久无带到敢若2个月之前迄个，过来都无啊啦。2个月，我调工的啦吼，啊但今日吼生意欢喜。我要邀请文基兄，邀请嫂啊，谈阮心所爱的歌镜头前，亲像世界电影明星同款，印到一个互阮流连的手印，代表恁过去对广播电视产业的贡献，代表丁玲姐所写这的歌词，感动台湾人这种的贡献，欢迎。谢谢，真正是真正大不敢当，非常大的光荣。恁这节目的制作吼，哦，这真正，这是真大的民主吼。这我手尾了，还真有，还可以了。安尼，感动嘛感谢，真正今日足欢喜。有法度安尼听文基兄，听丁玲姐，毋是干那讲过程，佮讲心情，佮讲互阮下辈，互阮所有观众朋友体会，人的成功绝对毋是牛人间。绝对毋是讲，敢若你任务进前看到伊遮尔请赢，恁的辛苦，恁的打拼，互台湾人真正会当体会，所有成功一定拢有条件。感谢，啊，下回心所爱的歌，咱嘛做伙，搁再来开讲。多谢所有观众朋友，感谢。谢谢。